台灣軍方操作我是越來越看不懂了。軍方公布了最新編列的無人載具前瞻技術多元整合開發計劃，聽起來高大上，但我們細看內容，要在2026年到2028年這3年間，狂砸10億1530萬餘元新台幣推動無人載具的研發，目標是讓現在的載具更輕、更小、性能更好，而且價格更便宜。計劃聽起來高大上，可國民黨立委馬文君給出了戳人肺管子的真相。所謂追求戰術突破，實際就是把現有技術包裝成技術提升。今天我們就來探究一下這個無人載具計劃到底離譜在哪裡。軍方列出的11項所謂關鍵技術中，第一類涵蓋了大量早已高度商品化、模組化的成熟技術。馬文君點名的具體項目包含了抗干擾天線、高能量密度電池等。看到這條名單，任何關注现代無人機產業鏈或俄烏戰場實戰的人，估計都會發懵。俄烏戰場的硝煙早已證明，戰術無人機的核心競爭力在於極致的性價比、替換速度。戰場上成千上萬的無人機，沒有一架是軍工企業從底層開始收置電池、重新設計 3D 打印機殼的。全世界的經驗都證明，直接採購市面上高度成熟的商業現貨模組，進行比測、快速整合與演習驗證，才是最省錢、最快速形成戰鬥力的唯一路徑。無人載具也是同樣的路徑。現在軍方卻放棄現成的管道不用，偏要打着軍工自主的旗號重新摸索。這下好了，不僅要支付昂貴的設備購置費、人事費與試驗費，更是在拉長戰力形成的時間窗口。舉個例子，一個項目的研發往往需要幾年時間。當軍方好不容易在實驗室裡把所謂自主研發的無人載具組件做出來時，市面上的商業產品其實早已迭代了2-3代。這時軍方研制出來的成品造價極高，性能卻早已落後。按照以往的操作，軍方大概又會以舊技術已落後為由，重新立項，重新編列下一輪10億元預算。錢從哪裡來，都是納稅人來掏。正如馬文君所質疑的，既然市場上已有成熟商品，國軍就應進行採購、比測、整合與驗證，而不是重複開發。但這還不是最離譜的，在馬文君梳理的第2類關鍵技術中，軍方還點名要研發海搜與微波圖像雷達、水下反潛偵搜等技術。可是為了解國軍過去幾年防務預算與科研歷史的人就能知道，過去幾年國軍在無人載具上投入了龐大的資源。無人艇快旗計劃已經燒完了8.6億元新台幣的專項預算，微型無人機紅雀早已大量列裝部隊，尖兵無人機投入大量資源研制，並多次進行成果展示。既然過去技術做過、預算花過、成果吹過，為什麼到了民國115年的新計劃裡，這些技術又全部清零，重新變成了代工課的前瞻缺口？對此我只能說我不明白。當然，这11計劃裡也不是完全沒有硬核的東西。馬文君歸出的第3類技術確實切中了現代無人戰術的關鍵瓶頸，包括低軌衛星地位、視覺地形比對、水下偵搜光電以及電磁脈衝防護等。平心而論，在高度複雜的強電子干擾與抗封鎖作戰中，低軌衛星通訊、無衛星環境下的視覺導航比對以及抗電磁脈衝能力，確實是無人載具能否生存並發揮戰力的關鍵技術。如果台軍真的能攻克這些瓶頸，對不對稱戰力的提升確實有積極意義。但問題在於，軍方的預算書寫得太模糊了。在軍事科研中，研發2字的含義極其寬泛，涉及的資金規模與驗收標準天差地別，其大概需要4步驟。第一步是研發基礎元件，這屬於最底層的硬件突破。例如，從無到有去設計並燒製一顆抗干擾芯片，或者研發一種全新的電磁屏蔽材料，但這往往需要數十億資金與長達數年的時間。第二步是開發核心算法，即採購成熟硬件，自主編寫視覺地形比對或衛星信號抗干擾算法，這重在軟件人才的投入與演習數據的積累。第3步是系統整合，即直接採購商業低軌衛星接收模塊或現成的抗 EMP 組件，將其組裝到現有的無人機機體上。第4步是實際裝備驗證，即拿現成的整機進行實彈與飛行測試。國防部在預算書裡籠統地寫上前瞻技術，卻未說明究竟是要研發哪一層。如果軍方只是採購現成的衛星通訊模塊或 EMP 防護件來進行組裝測試，那幾千萬元就完全足夠。但如果軍方在預算書裡打模糊仗，把基礎研究、算法開發、硬件採購和測試混為一談，就造就了巨大的預算操作漏洞。假設10億預算獲得通過，軍方完全可以拿這筆錢買幾個現成模塊，裝在無人機上飛2圈，拍個宣傳片就能宣稱前瞻研發成功。至於剩下的幾億元跑去哪兒了，外人根本查不清。研發可以做，但國防部必須說清楚。不同層次所需預算周期與驗證標準完全不同，不能全部塞進前瞻技術4個字，就要立法院照單全收。透視這場10億預算爭議，大家可能會產生一個疑問：既然買現貨又快又便宜，軍方為什麼非要執着於關起門來搞研發？我們還是要回到現在軍隊的採購體制裡來。
直接採購現貨裝備風險極高，裝備一旦買回來，就要立刻發給基層部隊去演習、去摔、去高強度試用。一旦發生性能不達標、頻繁墜機或系統故障，立法院和輿論隔天就會追查是誰決策採購的，官位根本保不住。但立項搞研發就完全不同了，只要掛上了前瞻技術研發的牌子，就等於領到了長達3到5年的免責護身符。進度慢了，可以說遇到了技術瓶頸；做不出來，可以說面臨國外技術封鎖；落後了，可以說國際技術迭代太快，需要追加預算。研發是安全的官僚避風港，採購才是危險的實戰考場。這種激勵機制導致某些部門更傾向於不斷提出新的前瞻計劃來維持預算流轉，而非快速採購成熟裝備交付部隊。除此之外，還有2個問題需要解決。在這場10億元預算爭議，我們能清晰地看到台軍在無人化戰力建設上深層次的體制性病灶。台灣擁有全球頂尖的半導體產業鏈、精密機械製造能力與電子供應鏈，全球許多無人機所使用的芯片、電路板與複合材料，其源頭都是台灣民間企業。按理說，發展無人載具不對稱戰力，台灣具備得天獨厚的條件。然而，現行的體制卻讓台軍的無人機發展陷入了高成本、低效率、難形成戰力的怪圈。大概表現在2個方面：一是閉門造車，與民間科技產業鏈深度脫節，軍方習慣於將研發預算封閉在軍工體制內部，試圖從核心算法、零件到整機全包攬。然而，軍工單位的效率與觀念根本無法與競爭激烈的民間科技企業相比。民營企業以月為單位進行技術迭代，軍工單位卻拿着大筆預算在實驗室裡緩慢摸索，而且在採購體制中，直接採購成熟裝備需要立刻接受部隊實測與演習檢驗。一旦發生故障或性能不達標，官員將面臨直接問責。但立項科研研發卻能提供長達數年的免責期，只要掛上前瞻研發的名頭，進度延誤可以歸咎於技術瓶頸，性能落後可以歸咎於技術迭代。第二則是缺乏極致性價比的現代消耗戰思維。俄烏戰爭證明，戰術無人機是高消耗性的飛行炮彈，但軍方現行的研發模式疊加了昂貴的管理成本與研發分攤，造出來的無人機造價不菲。由於單價過高，基層部隊在日常演練中捨不得大量使用，戰時也無法進行大規模飽和攻擊。用造空中戰艦的思路去造本該是消耗品的無人機，這是戰略觀念上的嚴重錯位。此外，軍購體制中的審查機制往往重立項輕結案，在一個新的研發計劃立項時，簡報做得很漂亮，各種高大上的戰術指標令人眼花繚亂，預算順理成章地通過審查。然而，到了項目結案與戰力轉化階段，審查機制卻往往流於形式，只要原型機能夠勉強飛起來，通過了內部安排的幾次演示，項目就可以順利結案。至於這款無人機是否具備量產可行性，是否能夠在強電子干擾下正常作戰，基層士兵是否能夠在幾分鐘內掌握操作，卻往往無人關心。這是馬文君提出將第一類成熟現貨的5000萬重複研發準備直接砍掉的原因。他不是在反對研發，而是想要讓台灣防衛變得更好。無人載具預算的爭議絕非簡單的政治攻防，更不是支持或反對國防研發的二元對立。真正為了台灣好，就絕不能對軍方遞上來的預算書照單全收。如果任由軍方拿着10億預算去重複開發市場現貨，不僅是對納稅人血汗錢的揮霍，更是對台海戰備時間的無謂消耗。要爭取立法院與全民的支持，軍方必須拿出務實的改進行動。首先，要果斷剔除抗干擾天線、調頻模組、高能量電池等成熟現貨，改用公開競標與商業採購模式，讓民間優秀的電子與機械企業帶着成熟產品來比測，把戰力提上去。其次，要全面盤點既有成果，向立法院與公眾交代清楚哪些可用的技術資產，哪些模塊可以繼承。新計劃究竟要解決什麼舊項目沒解決的具體問題？防務建設是一項嚴肅且殘酷的系統工程，它的成效最終要在血與火的戰場上接受檢驗。在面對日益嚴峻的地緣風險時，台灣需要的不是花哨的公共關係包裝，也不是堆砌流行詞彙的科研計劃，而是能夠迅速鋪開、數量充足、造價低廉、隨時能戰的不對稱防禦力量，把每一分錢都砸在真正形成戰鬥力的刀刃上，建立一個公開、高效、務實且能夠深度整合民間科技巨能的防務創新體系，這才是真正符合大眾利益的防務之道。也唯有如此，軍隊的戰力才能得到實質提升，防衛的底氣才能真正硬得起來。好了，今天的視頻到這裡就結束了。在大家看來，這個無人載具開發項目到底值不值編列10億元去搞？歡迎大家在評論區留言討論。我們下期視頻再見。